Hello，宝宝们，大家好，我是妙妙啊，来自闺蜜圈一群。那一年，其实从金贵的一到我们的招商会，再到金贵的二，整个闺蜜圈，它见证了我从雌竞转向雄竞的全部的过程。那我也愿意毫无保留的去跟大家分享整个的这个心路历程，给需要帮助的小姐妹们。我今年的雄竞战报是跟随了咱们一带一路的这个政策，带着中国的资金和技术去中东建这个光伏的发电站，同时我也在我的这个美业机构的培训体系里边，为刚刚开始从雌竞转向雄竞，或者曾经咱们被黄帝难折断翅膀的小姐妹们提供全方位陪伴式的这个成长体系。那我加入闺蜜联盟的时候，其实比当时我们闺蜜圈，那当时我其实加入的第一。我就在北京发起了一场私人飞机俱乐部的线下聚会，这应该是当时我们的第一次就是非官方的线下聚会。当时北京加上外地一共全国飞来了几十位的闺蜜，那当天我也是收集了姐妹们想要去一起组团出去旅游的需求，当天我就把这个需求发给了咱们的曲董事长，于是曲董事长也非常的没有让我们失望啊，第二天就有了我们闺蜜联盟第一次赫赫有名的迪拜。游，然后成交了10套房子，对，然后也是因为一次次我们线下的聚会，还有迪拜游的这个链接，更多的闺蜜认识我，信任我。那我从小在北京长大，身为咱们闺蜜联盟的一份子，去年的一年里，我也是用我自己在北京最好的人脉资源，我帮助一位闺蜜联盟的姐妹，在最快的时间之内找到了国内顶级的专家，为她做了肿瘤切除手术，现在她已经顺利的康复了。然后我另外也帮助了另外一位姐妹，当时是在非常有限的时间之内，也是找到了北京一个很小众领域里边最专业的律师，帮咱们闺蜜个人打赢了对方一家从来没有败诉过的公司，并且是对方为咱们闺蜜支付的全额律师费。然后经过这一年的成长呢，我的社交圈现在也已经不局限于北京，现在已经到了中东，然后上达王室。关于资源对接这一块，我想分享一下，就是认识一些比较厉害的人，这一点都不困难。但是从认识，然后一些人愿意帮你办事儿，以及办成之后你怎么样去支自己的这个人脉网络，这个是非常不一样的。然后有机会大家在线下，我们也可以就是一起去讨论和交流。那关于对于闺蜜联盟未来的规划，我想说，其实我们大家一切的这个相聚都源于我们曲总的这个发心，那他就是要让我们这一群女孩子去正视自己的野心，坚守我们的初心，不忘我们的发心。进入闺蜜联盟其实是一次心上的修行。前段时间我们群里边其实有一些关于雌竞雄竞谁高谁低的争论，那有姐妹还因为这件事儿被请了出去。我看到其实我们竞选列表里边有很多我们联盟的雌竞代表小姐姐，那我想去说一下我自己的看法。我其实一直都认为，我们女人的感性和爱，它是我们值得骄傲的天赋。大家知道为什么世界小姐、环球小姐喊的口号都是世界和平吗？我们大家都听说过大地母亲，听说过祖国母亲，从来没人听说过大地父亲和祖国父亲的吧？是因为如果这个世界上如果只有雄性的荷尔蒙，那这个世界将会分。而能够共情万物、滋养万物、让这个世界和平的，只有女人。我希望各位姐妹，无论处于什么样的境遇，都能够坚强自信，因为你们生来就有价值。无论处于哪个赛道，都能团结友爱，因为雌雄本是一体。那关于闺蜜联盟未来的评判标准，我也分享。举举在座。参加过我们奇葩说表达学堂的一个课程，那今年我也去参与了一下，它实际线下的体验感非常好。那我相信跟我们现在这一群女孩三观同频的人都是生而不凡，成功只是早晚的问题。如果我们也采用公众表达还有分组辩论的形式，有利于筛选出跟我们价值观同频的人，同时也让大众看到咱们闺蜜联盟女性的领导力和影响力。那最后，闺蜜联盟是我迄今为止最珍惜的一个姐妹群体。曾经曲曲和闺蜜圈一群的姐妹度过了最黑暗、最艰难的时刻，她非但没有拆散我们，反而让我们的情谊更加深厚。我相信，即使不是我，也会有更优秀、更有能力的姐妹在闺蜜联盟里是会，让我们中国的女性发光发热。我们闺蜜联盟聚是一团火，散是满天星。谢谢。